这几天大家都在关心台防务部门主管邱国正的睡眠问题。邱国正上周在台立法机构说，两岸状况很严峻，他每天提心吊胆，很紧张，也睡不好。现在更是被爆出，如果没有行程，邱国正每周六日上午都会去横山指挥所。而根据台湾中国时报的报道呢，邱国正现在仍然每天睡在台防务部门。而当这个问题抛给台安全部门负责人蔡明彦时，他却言语闪烁说有在睡觉。那到底这些民进党官员睡得好不好，恐怕只有他们自己心里才最清楚。可是呢，被民进党当局搞到兵凶战危局面的两岸关系，已经让更多的岛内民众吃不好睡不香。台湾中国时报刊发了一篇名叫《邱国正睡不着，蔡当局叫不醒》的社论，当中说到，面对大陆，民进党缺乏一致有效的策略，平常自嗨自满，面对危机时漫无章法，束手无策。214恶性撞船事件已经过去快一个月了，在民进党当局的操作下呢，经过15次协商，事件仍然没有得到妥善解决。从台行政机构负责人陈建仁到台海洋事务部门主管管碧玲，对处理危机的方式都是提油救火，故意扩大冲突面。那与此同时呢，民进党当局对中国国民党与大陆的交流一律抹黑，过去8年两岸间的互信善意荡然无存。那身为防务部门主管，此时此刻邱国正当然会睡不好。其实邱国正说睡不着这番话呀，是戳破了民进党当局极力营造的安全与和平的假象。至于民进党一些人急着澄清，声称所谓台海安全可控，这种硬拗实在不知所云。如果台海安全可控，那邱国正何至于提心吊胆夜难眠呢？更大的问题是安全信息混乱矛盾，台湾民众无所适从，社会民心更是难以稳定。台湾媒体人黄阳明就断言，如果民进党当局对大陆的恶意不减，持续与大陆对抗，赖清德上任后的4年，台湾民众可能每天都睡不好。那在昨天的国台办例行新闻发布会上，发言人陈滨华针对邱国正睡不着觉给他支了一个招，那就是历史是最好的教科书，也是最好的清醒剂。如果想让邱国正在内的台湾军人、各界人士和同胞睡得踏实、高枕无忧，不妨重温一下2008年到2016年两岸和平发展时期的荣光和盛景，从中寻找答案，答案就在台湾。大家努力去寻找，一定能够找出一条高枕无忧、睡得踏实的捷径。